换边了，换边了，换边了！那边挡手。来了。我们防守，我们防守，我防守，我防守，我防守。哎，J 呢？有那外边。防守，守一个，防守，守一个，防守，守一个，防守。快跑！卡位，后卫追求就好，其他都先推。加油！加油！很好，对，捡大脚。杀！对，先压他，杀！不要，伸手就好了。不要，两侧前锋记得捡大脚啊！裁判没有觉得不要停。后面两锤啊！小猪，来，不要篮板哦，哎，卡一下啦。不要叫人从外面走进来，不要从前面推进去。第二组没进。来电子！加油！电子！加油！电子！电子！加油！好！好强！来呀！上！接！再来！底线，我们的球啊，这跑过来干嘛？他们的球。上来一个。那边请让那个空位出来给替补的球员做球，不好意思，再后退一点。好球！看卡位也可注意耶！换人，裁判换人。上去，换人。等下换人，等一下换人。快点，等下换门头。我怕再管。然后防守，守一个，守一个，换人，更稳一点，hand头拿下来。快回防！小棒开着，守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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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大熊，来我一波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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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自己要那个有一点，球不要再乱，球会乱传，不跟前几年都差很多了。球，让我一个，让我一个。里面卡好位再给啊。阿贝，终于不要让他偷跑。22号，对方22号。喂。啊，上来一个，上来一个，上来一个，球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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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8、7、6。我们的球，裁判的。球在哪里？下球。进的哦。好。我没拍到。2分钟。裁判换人，裁判暂停，暂停。